八卦拳啊，你看它整个系统，整个系统从头练到尾练完。有的人说八卦只用掌不用拳，这是错的。当然要用拳，有拳当然要用拳嘛，看机会嘛，看场合练嘛。但是呢，八卦从头到尾的拳没有这个拳。那咏春他们的很多是这样的拳，八卦拳从头到尾没有这样的拳，他有这样的拳，他有这样的拳，斜的、立的拳，他是这样的拳，他没有这样的拳。什么原因？啊，第一个跟他的阴阳变化有关系，因为当我们的拳是这个样子的时候，你看哈，我们的小臂是两根骨头，是不是这样子？两根细骨头，所以实际上小臂应该比上臂脆弱，上臂一根骨头。一根粗骨头，小臂是两根细骨头，中间是有空的，中间它没有接起来。所以当我们这样子的时候，这两根骨头它的支撑力是单一的。这样的时候呢，两根骨头是什么？交叉的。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两条直线，请问你是两个平行线有力，还是两个交叉线有力？当然是交叉线嘛。你看建筑那个不是全都用这样子的吗？第二个，这样打出去的时候，你面对敌人的是这个。这是一个单一骨头，它比较脆弱。你这样子能吃的力，跟这样子吃的力，谁能够吃的力多？谁比较强？你们自己用手指头敲敲看就晓得了。你这样子敲你的骨头，跟这样子敲，谁比较痛？懂不懂？所以还有一个，他这样子的时候，他这样的时候，他不是这样子，他不是这样子。你看，当我这样子的时候，我的手肘也翻的时候，这个的拧转不够强。可是他这种拳是什么？手肘没有走，是这样子，所以他产生一个很重的拧，听不懂？他产生一个很重的拧，这是阴，这个朝下嘛，这是阳面，所以这个拳转成这样的时候，这两个从这里。转到这里，从这里转到这里，阴转阳，阳转阴，它的转动比较大，比较有力，听不懂？它的转动，比方讲我们这样子讲了哈，其实这个是，所以阴阳啊是相对讲的，一般我们讲这个是阴还是阳？这是阳，可是以身体来讲呢，它是阴面，是不是？可是我们把这种掌你有向上，它叫做阳掌，是不是这样？同样的拳，我们这样子叫做阳拳，这样叫做阴拳。好，当我这个拳要转阴转阳的时候，它经过什么？经过阳阴。经过阳，听不懂？如果是这样子呢？你往阳跟往阴都转一半，晓得吗？所以它的变化在我们来讲，
它的变化就少。啊，它可用的灵转力少。啊，因为八卦的拳，八卦的拳没有这样子直冲的。八卦的拳出去绝对都是，比方讲这样子，阳转到阴。八卦的拳出去都是这样子，都是这样出的。八卦没有这样的拳，晓得吗？八卦没有这样的拳。啊，所以他在正式的拳的时候，他的拳全都是平的。啊，听不懂？所以他的拳这样出的时候，这边用这个。这边用这个，好了吗？出的时候这边用这个转，这边用这个转，啊，这个，这个，这个，都从它来，看不懂？我不是说这样是错啊，而是以八卦的规矩，以八卦的要求来讲，他要求是这个样子。所以练八卦，你练八卦所有的拳，每一个套路从头到尾的拳都是这样打的。啊，好，练练，你们